灵动创想奥特曼玩具之奥特之力。那今天我们要玩的这个呢是维克特利奥特曼。包装打开，这个呢就是奥特曼维克特利，左右两边呢是他的武器。我们来看一看这武器都是什么呢，有剑有刀。我们先来看一看没有拿武器的奥特曼维克特利，扭动腰部呢，他的手就会上下开动。现在呢，我们来把武器组合放到他的手上呢，再来开始，哇，这样更有力量。再来一次，奥特之力